你会睡到一半就醒过来吗？小心是睡眠呼吸综合症找上你。我有个病患啊，他跟我说他想要开安眠药，那我就问说，那你是入睡困难呢，还是睡到一半会醒过来？他家属马上接话，他是睡到一半醒过来，然后打呼很大声。听到打呼呢，我就帮他安排了一个居家睡眠检查，他每小时睡觉的时候缺氧会到25次。那他有失眠吗？其实他有失眠哦，我们仔细看他的睡眠检查报告，他1点半到4点半的时候是完全没有缺氧，跟一般睡眠呼吸综合症整个晚上都平均缺氧不同。我们就问他的家属，他家属就说，他1点半到4点半之间虽然还带着机器，可是他都没有睡觉。他失眠是因为什么原因？如果扣除中间醒的这段时间呢，他的睡眠呼吸综合症其实是重度的哦，他的每小时缺氧会高达60次，他只要一睡着就是在跟死神搏斗，所以呢，失眠其实在保护他的生命，让他不得不醒过来。追踪许医师，一夜好眠不打呼。